去年至今，全球众多国家和地区频频发生大规模灾难。据英国慈善机构表示，在气候变化的推动下，极端天气在2019年席卷全球，从南部非洲到北美，从澳大利亚到亚洲到欧洲，至少有15起与气候变化有关的自然灾害，造成了超过10亿美元的损失。其中7起自然灾害的损失至少达到100亿美元。其中最惨重的悲剧造成了高达250亿美元损失，包括印度北部肆虐的洪水、中国的利基马台风、美国的多利安飓风、美国中西部和南部的洪水，以及日本的海贝斯台风和加利福尼亚的山火。毋庸置疑，这是地球对人类发出的警告。对此，也有专家表示，近期诸多反常可能都和全球气候变暖有着紧密的关联。然而，长期以来，美国对全球气候变暖这一问题始终视而不见，不仅主动退出巴黎气候协定，还对外宣称全球气候变暖是一场昂贵的骗局。众所周知，美国一直自诩全球老大，可面对或将影响全人类生存的危机时，竟然能无动于衷？难道身在老大位子上的美国只懂得扩张领土势力和横行霸道吗？对此，有观点认为，忽视全球环境问题的美国，只是因为力不从心而佯装淡定。去年，美国爆发了一场40年来最严重的致命性乙型病毒流感，在这场流感中，全美1300万人深受病痛折磨，超6600人救治无效，最终死去。现在好不容易控制住了流感，新冠病毒又气势汹汹而来，让美国一个头比两个大。祸不单行，日前一场持续数小时之久的巨型龙卷风袭击了美国田纳西州，最终夺走了25人的生命，致使数人失踪，而龙卷风所过之处一片狼藉。此外，据卫星图像显示，美国中部地区将迎来一个复杂的风暴系统，从科罗拉多州到缅因州等17个州已经拉响红色警报。而在这之前，一起暴风雪就曾光顾美国东北部，期间五大湖被掀起6米高巨浪，纽约地区出现60厘米至90厘米厚的积雪，1400万美国人的生活出行受到影响。或许这是地球对美国退群发出的警告。